大家靠近一点。骑脚踏车的后方，好累哦。这是他们的大内国中原生消费合作社。为什么会就这种出门？因为大家都没有在读书。So sad。参军啊，小妹妹还比较重要。这样好，真的有哎，不要拔，这是可以拔的，不然它会烂掉。真的，不吃就会烂。啊，怎么？你要直接吃，你等下洗一洗就可以吃。我们现在来到大内国小，然后我们要看这里有一个神社，就是这个。哎，你看那个花，对啊，超漂亮，你看。这是什么花？对它，你不觉得它很像
什么樱花之类的吗？这看到底什么？不知道，紫色花，紫色吧。然后就是有这个神社，这个是中央气象局地壳形变观测器，酷。西瓜，不对，我看到了番茄。我怎么办？太想哭。好帅，好酷！这是百香果，百香狗是什么吗？太好笑了！哎，我觉得这个一定要剪进去，哎，怎么可能？可能那个它变红色就是这样子啊。我不知道百香果长在台湾呢。百香果长在树上哦，不，长在藤蔓上哦。它就还没熟啊。哎，好酷哦！